除了上斋同台引爆了话题，在昨天的舞台上还出现了另一位 J 女郎，原来是江蕙。因为周杰伦特地弹奏当年为他创作的《落雨声》，然后突然递了麦克风给江蕙，邀请他一起来合唱，让江蕙又惊又喜，一起唱罢感动的大喊杰伦我爱你，还开玩笑的说自己也算是 J 女郎。熟悉的前奏响起，耳间的歌迷已经一片欢呼，台下的江蕙感动到快飙泪，连忙用专辑遮着脸掩饰情绪，不但随着音乐摆动身体，江蕙嘴里也轻轻跟着歌声唱和，小天王周杰伦注意到了。欢呼一度还压过江蕙的歌声，但江蕙原版的《老火虾》清唱依旧动人。这首歌不但是当年周杰伦与方文山出道前卖的第一首歌，也是之后与江蕙成为好友的关键。选在十周年的纪念日演唱，凸显小天王惜情重义的一面。难怪江蕙都开玩笑的说自己也是 Z 女郎呢。杰伦，我爱你。林心源综合报道。